姐妹们，看看我今天的这身 OOTT 怎么样？我真的好喜欢呀！姐妹们，就咱们这一款益生菌的代餐奶卡，好多姐妹收到以后问我是饭前喝还是饭后喝。姐妹们，这个不是饭前也不是饭后，它代替咱的早餐，代替咱的晚餐。咱这个奶卡啊，饱腹感特别的强，喝完以后哈，嘴巴一点都不馋。它这个呢，里面还有 MCT 叶优黄油胶原蛋白肽益生菌，对我们女生特别的友好。早上50度的温水，200-300毫升一杯奶卡，相当于1碗稀饭的量了，喝在嘴巴里甜甜的，一点都不苦，没有任何的罐味啊。然后呢，你一杯奶卡，饿你就吃蛋，不饿你就不吃。你不喜欢吃蛋，可以吃点绿叶菜、鸡蛋、鸭蛋、鹅蛋都可以。然后蒸着吃、煎着吃、炒着吃、辣椒炒着吃都行。然后中午呢，以肉菜为主，主食呢就1个拳头。你像中午哈，什么八子肉、地锅鸡、蒜鲍鱼、牛肉、羊肉、鸡肉、鸭肉、鸡腿、鸭腿，你放心吃；绿叶菜你放心吃。主食1个拳头，把你一天所有想吃的水果哈都放在中午。你看早上饱了，中午饱了，晚上来一杯奶卡，50度的温水200毫升，相当于1碗稀饭的量。你可以吃点家里炒的绿叶菜，不喜欢吃炒的绿叶菜呢，可以吃点小黄瓜、小番茄、蓝莓、西梅都行。这一天下来哈，饱腹感强，嘴巴不馋，而且特别的好坚持啊。它喝在嘴里的口感啊，就是甜甜的、香香的、郁郁的，特别的好喝。有需要的姐妹，下方小黄车赶紧给自己拼一单啊！咱这个是益生菌奶卡啊，有需要的姐妹啥话都不说了，赶紧拼一单，来干杯！